台南有歧视双载，但歧视跟乘客竟然一起低头滑手机，歧视甚至只用一只手来操控龙头，让目击民众相当傻眼。而在高雄，则是有男子把 BMW 当成行动摊位，违停在路边，把衣服放在车顶拍卖，一样遭到警方开罚。歧视双载，后座乘客低头滑手机，但仔细看，连歧视也在滑。而且更夸张的是，歧视右手握龙头，左手滑手机，双眼像被荧幕吸住，看都没看路。民众看到这一幕，根本傻眼，直呼惊呆了。影片po网，网友也说好可怕，简直就是危险驾驶。事发地点就在台南安南区，歧视和乘客疑似是对父子，歧视行为已经违规，根据道交条例将可开罚1000元。而在高雄，则有男子无视红线，把 BMW 当行动摊位，停在路边卖衣服，违停又违规，警方找上门。头给多一个。哇！大量衣物从引擎盖摆到车顶，再到后车厢盖，疑似想省租金，但行为实在太夸张。我知啊，然后就讲方便坐安尼啦。没咧方便咧啦，你规定个就是没办法。哦，刷一下收收的，刷一下车牌照。东西要收，也要开罚。曾南未经许可在道路摆设摊位。本分局依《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》规定予以举发。除了违规摆摊，最高开罚2400元，临停红线也能罚到600元。想省租金却动歪脑筋，还没赚饱荷包，先缴罚单钱。记者高雄、台南综合报道。